梁振英而家熟緊，嗱我俾各位影住，梁振英你而家熟緊職，你快啲解釋俾你個上司聽，點解你要去用香港市民嘅錢去將四位當選嘅議員去覆核，要佢哋冇議員資格，就冇咗呢個議員嘅資格。咁梁振英呢個人咧，其實我就唔想提佢嘅，因為佢真係令到即係提佢都嘥時間。不過佢講過嘅，佢話 vote them out， 用英文講，我唔知點解用英文講啦，即係可能佢覺得難堪啦。咁而家佢 vote 唔到你 out， 咁啊 let him in，let her in，let him in， 即係你選到曬啦，咁佢 vote 唔 out， 即係佢就唔能夠 vote me out， 我叫梁國雄。我而家喺度，咁佢就 try you out， 用審用呢個去法庭，要我喪失資格。話俾你聽，梁振英有病，早啲睇醫生。我再講一次，佢有病。我睇上嚟喺九月四號嗰日，不論政見，不論性別，不論種族，不論宗教的人投一票，咁你梁振英嗰個陣營輸咗，咁關我咩事？我有冇阻過你啊？我再講一次，最重要嘅係九月四號，數以百萬計嘅香港人嘅選擇。任何人用任何理由做任何的動作去推翻這個選舉的結果的時候，即是今年三月的特首選舉不用再選，因為為什麼呢？逐個逐個講，葉劉 他一定是即有這個莊重性嗎？這麼現在有真誠性嗎？林鄭月娥說在天堂留一個位置，那現在她要不要個天堂的位置？她現在說她說不選的時候在天堂留一個位置嘛，那我問你林鄭月娥，那你是不是在地獄留一個位置？現在你不好意思，哥，海撒歸海撒，海撒歸海撒，上帝歸上帝，哥，你現在又去陳，即是陳凡那裡競選，那如果這個林鄭月娥是不是，我覺得她真的完全沒有真誠性啦，是不是？我認為沒有啦，是不是？天堂留一個位置，那現在不要天堂的位置，做特首去到地獄啊？那胡國興我不講他，因為我跟他有段淵源的，不過我待會先講，是不是？那還有一個就叫曾俊華，大哥，我問我們這麼多個人夾埋是十幾萬票啊，哥，即是不好意思，我現在問我十幾萬票選出來的議員就不及你一個區區梁振英或者林鄭月娥用幾百票選出來，你說話呀、啊、我告訴你，除非梁振英可以發明一個定理，在平面幾何學裡面，三角即是三角形的內角和是101度181度或者是179度，否則我不認為他會贏。你夠膽放馬過來，我告訴你，梁振英你夠膽放馬過來，我告訴你，棺材的最後一釘是你自己揼的，不是我揼的。我再說一次，梁振英棺材的最後一口釘是由他自己去攬拳去揼的。我多謝你，因為自此之後香港人再不見到你的幽靈。你夠膽就嚟，你夠膽就嚟，梁振英，我話俾你聽，我而家就係針對梁振英，你夠膽就叫袁國強去司法覆核我哋，你夠膽嚟啊！我話俾你聽，你係永遠將你自己釘喺香港嘅歷史恥辱柱之上，有一個冤魂就叫做梁振英。